作品中将树枝交错景象完美呈现，人物绘制更是活灵活现。这是台湾年轻插画家卓佩欣的作品，描述疫情下人与人保持距离，如同大自然树冠修壁的特性。而卓佩欣精细画工，也一举拿下有插画界奥斯卡称号的2021波隆纳国际插画家大奖。获奖第一时间，卓佩欣也在脸书分享喜讯，并强调很期待今年能在意大利展览，但没想到展览期间却遇上中国打压。卓佩欣展出的作品就放在入口显眼处，原本名字下方写着来自台湾，相当醒目，但却让中国不满，向主办方抗议。最后台湾2个字也被移除，令外界错愕。对于台湾的打压，现在已经是手段更加的严厉，连文化交流活动都要干预，都要打压，真是蛮横无理到极点。立委黄国书痛批中国处处打压台湾，而意大利执政党议员迪马尤也公开强调，展览和中国政治利益毫无关联，这个错误行径背离了青年艺文交流的宗旨，这在台湾绝对不会发生。面对中国蛮横手段，文化部也立刻提出抗议。他也觉得这样的要求很不合理，原本3个作家的下面都标示了他们的国家，就把3个作家的这个全部都取消了。外交部同样发声明谴责中国。虽然中国打压台湾国际空间已经不是第一次上演，但就连文化交流，中国也要出手。这种做法无疑只会让台湾人更加反感。30号南风周凯台北报道。